的记得，我们所有的弟兄姐妹有没有办法记住他交的那一张表是谁的责任？是我的责任。感谢主啊、哦！当教导者有这样子的看见的时候，我们就有盼望了啊、哦。那我们今天真的就是要透过这两本书《改变生命的学习》啊，还有这个《动力大转化》这本书，这两本书希望盼望对我们的体质、对我们的根基都有一些啊松动，或者有一些建造啊，拆毁再重建啊，都是一件很美的事情。其实现代人很忙碌，我觉得 COVID-19 是一个化妆的祝福啊，神让我们停下我们的脚步，让我们来筛检一下我们生命中什么是重要的，什么是次要的，什么是必须的，什么不是必须的啊？我觉得都是祝福啊，都是神的祝福。如果你跟我一样呢，在忙碌当中很难得有机会把一本书好好的细读，那你就会经历到我，当我在读《改变生命的学习》第一章的时候，我经历到我必须要把书放下来，在那里深思良久，在那里感动不已。啊，好，我们接下来上半场的研讨会将有七位同工为我们分享这本书的七个定律。我们接下来就把时间，我们会一一的透过这七个定律的分享，更深入的了解我们有些什么地方我们可以更改的，我们可以学习的，我们可以调整的。我就把下面时间交给第一棒学习者定律宋培林长老。好，谢谢葛斯摩。学习者的定律啊，那我现在现在还比我们预定的时间早一分钟啊，所以我大概多一分钟啊。学习者的定律啊，那就要引起学习啊，学习。我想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在这个一生中的话，不是做学生，不是做老师啊，都有很多的经验，很多的经验。那我就是想请问各位啊，大家在你的一生做学生当中啊，你最有印象的老师是有什么样子的特征啊？是有什么样的特征？我想很多一定会马上起来的，就是说哦。这个导师的话，这个内容非常丰富，这个老师非常的生动活泼，然后我想更深一点的话，这个老师真是提起我学习的兴趣，改变我人生的方向，改变我一切学习的一些态度啊。那更有甚的就是，哎，这个老师的话非常关心我，非常爱我，他不仅是我的老师，他更是我的慈父啊，所以在各种的情况下啊，我们就是学习，我们做导师的，我们真正的话要真正就说要学习啊，做更好的导师。那这次呢，我们学习者的定律啊，改变生命的学习。那我想刚刚葛师母都介绍了，他一共有七个单元啊，那我是分享第一个单元，每一个单元呢都有两章呢，第一章都是通常是讲原理，第二章呢就讲的行动啊，讲的行动。那所以这个第一个部分呢，就是改变生命学习的这本书呢，那第一章、第二章啊，就是说是学习者的定律，就是引起怎么样子真正的引起学生的学习啊，学生的学习。那这个我们想再提提摩太后书二章二节啊，这个我想大家都很熟的啊，保罗也提醒提摩太啊，要把所听到的教训的要交托那忠心能教导的人。那也提醒雅各书也警戒我们做师父的要晓得我们要受更重的判断啊。所以我们教导人的时候，不只是知识的一个传授，更是要以生命来影响生命，使学生因需要知道真理，愿意做改变而遵行而来实行，这是一个生命的教学啊，生命的教学。所以第一章呢，我们讲的这个信念的时候呢，就有分成观念、模式跟原理。那第二章呢，就特别讲到我们的这个
一些诀窍，一些方法，使我们能够将一切的观念能够落实啊，落实。那教学者的观念，这个就是我们刚刚师母也讲了啊，身为一个教师，就需对学生的学习要负责，引起学生的学习是教师的责任啊。所以我们在学习的时候的话，就是我们在教导的时候，就是要把学生放在真正的重心的中央啊，中央。所以是学生学了什么啊，而不是说教师啊在做什么，在做什么。那刚刚也讲了，就是在《生命记》第五章第一节跟这个第四章第一节这中间的话，我们如果看五章一节的时候，五章一节它那边有学习，那四章一节的时候有教训啊。在希伯来文的话，它字根两个都是相同的啊，相同的都意味着学习。可是我们如果说把它加上一个副词的时候的话，那学习就变成了教导啊，就变成教导。而这副词的意思呢，就是自己热切的忙碌着啊。换句话说，教导就是使，就是教师使自己在学生的学习中热切的忙碌着啊，热切的忙碌着啊。好，那那个学习者的模式啊，我们看就是说，这有老师啊，主题，学生主题啊。通常的话，我想就是上面那个模式，对不对啊？刚刚葛牧师也讲了，就是说，哎，我们教授的时候，我们听的内容，我们赶快抄，我们赶快听啊，赶快听。那可是呢，就是说这个的话就非常的被动。那有没有学生，就是说他真正从心里头，他一个学习的这个主动性啊，他就是很想要学习，我就是要学习啊。那这个的话就是这边所希望能够达到的，教师能够真正与学生能够 connect 起来啊， connect 起来。所以就是说教师将焦点从主题能够转到学生的身上，引起学生学习的心啊，引起学生学习的心。那我们教导者的原理啊，第一个他也是讲了啊，就是教师有责任引起学生的学习啊。当然就学生的话他有自己的责任啊，这边也讲了，教师的话有100%的责任，学生自己也有100%的责任啊。当然我们这个教导者的话，像你也有很多啊，我们有牧师啊，有弟兄姐妹啊，小组长啊等等的啊。可是我们就是我们做教导者的，在那个 parts 啊，在那个 parts 就要做一个引导的工作，引导工作啊，引导工作来使学生啊，引导学生产生兴趣啊，产生兴趣。那说这个，所以这个产生兴趣啊，主动的产生兴趣，从心里头的产生兴趣，他说是这七大哦。我们等会儿弟兄姐妹，我会分享其他的六个单元啊，六个单元。可是这主要的核心就是要我们的学生啊，受教者真正从心里面能够发出他这个兴趣，要来学习啊，要来学习。那原理二的话，教师要在他们的影响力向神交账，这个也就是刚刚雅各书所说的啊，就是说我们要受更重的审交账啊，要受更多的这个审判啊，审判。这个在希伯来书第13章17节啊也讲，你们要依从那些引导你们的，因他们为你们的灵魂警醒，好像那将来交账的人。所以我们假如说做教导做分享的人，也要对我们就是说受教者的话，以后要灵魂要交账。那灵魂要交账，你如果不认识他，不真的了解他，我是不是按根本就不可能嘛，根本就不可能。那这个，所以那我们的生活，我们的教学要面对更严格的审判啊，严格的审判。所以我们在记得以后做教导的时候，不是马马虎虎对学生一点都不关心啊，一点都不关心。那真正的话，以后啊，在神面前都要交账的。那原理三，教师要负责任，因为他们是掌控课题、
技巧还讲话的，教师界的正确使用主题技巧讲课。所以你这边的话就是无可懈怠的，因为我们定主题，我们定教学的方式啊，我们定我们所讲的话啊，这个话就是这是一定的啊，绝对要负责任的，绝对要负责任。那第四个的话，我们的成功啊。成功，那常常的话就说哦，这个一个方式的话就是教师啊，我们把我们所要讲的讲完了啊，那就是就 that's it 那然后然后就是好像就是交账了事。可是真正的话就是说，那学生学了多少，这是我们被评分的一个很重要的地方啊。那教师的这个性格，那这个当然是啊，这个言教的话，身教是更重于言教啊，这个是也是非常重要的。那是教师为服侍学生而存在啊，教师为服侍学生而存在。那这个的话就是说，那我们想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啊，他说人子来不是要受人的服侍，而是要服侍人。所以教师是为服侍主学生而存在的，而存在的。所以这个的话我们做教师的话一定要记得啊，一定要记得。那这个学习者的方法与诀窍啊，诀窍那这个的话我想我们大家都非常了解的，有学生啊，有课题，有技巧啊，有表达的方式，跟我们的所教导者，那最主要的我们还有一个圣灵啊。那三种重要的关系啊，那教师与课题，那教师与学生，教师与技巧。我不知道弟兄姐妹们啊，那有什么感觉没有啊？很多的话就是教师与课题，哇，那个课题的话我们准备的话，我自己的话我想这个缺陷我想大家就蛮缺陷，就是很多时候的话准备了非常非常多的东西，可是最后的话这个像我妻子替我打这个 PowerPoint 啊，有些时候他打的，他说到最后他跟我讲，你预备讲什么啊？你预备讲什么啊？因为他整个已经开始 confuse 了啊，所以很多时候的话，老师在准备课题的时候啊，真是不要头太大啊，准备太多东西啊。教师与学生啊，教师与学生，那这个学生的话，那有些老师的话，真是跟学生是打成一片啊，打成一片，不是不好。那极端的时候的话，那就是哇，他就是话家常，在课堂上一直话家常，就会到最后几分钟的时候，就赶快把课教完一下啊，这也是极端。那可是好的话，当然就是教师与学生啊。我们以前灵粮堂有一位 Alex 啊 ，Shuan 啊，他那个传道，他每次到任何一个地方来讲道或传福音的时候的话，每一次这些高中生的话都围在他身旁边啊，就是因为他跟学生的话很容易打成一片，他关心他们，他爱他们啊。所以教师与学生，教师与技巧，那技巧的话更是了啊，那你表达的方式啊，表达方式跟一些我记得一些如果做短宣的啊，他们哦就穿了那地方的服装来啊，那我想大家也记得那个有一位牧师的话，他就是把一个棺材放在他讲到的地方，那里头放个镜子，所以你每次去棺材那边去看的时候，你就知道你以后躺在里面，所以那你对你自己人生的话是不是有些思考啊？那在圣灵的话，在每一种关系中的话，更是非常的重要啊。我们老师所应该讲的啊，等等的情形啊。好，那这个教导者的诀窍啊，教导者的诀窍。那教导者的诀窍的话，我想就是说，那每一个单元呢，又有七个诀窍，所以一共49个诀窍。可是我们这个第一个诀窍啊，我不是说这个是种瓜卖瓜啊，自己夸自己瓜甜啊。他说这个第一个诀窍的话，是比其他48个诀窍啊，还更重要啊，更重要。我想各位弟兄姐妹，如果看了这个的话，也相信的啊，也相信，就是要无条件又始终如一的爱你的学生啊。那这边的话就说，耶稣说你要尽心尽心尽意爱主你的神，这是诫命中的第一且是最大的。其实也相反，就是要爱人如己。这两条诫命是律法和先知一切道理的总纲。教师深爱自己的学生，将会增强自己在学生生活中的影响力，这是最重要的一个诀窍
这是最重要。我们其实就说，我们其实 sequence 来讲的话，其实也是说我们要尽心尽性尽意爱主啊，爱主。我们的爱要从主那边啊，那是主是我们的源头，我们才能够爱得出来。你有些时候的话，我们学生哎，他真是他跟我们真是这个 relationship 也不是那么深啊，或者是接触的时间也短啊，我们怎么爱他呢？一定要从主那边的爱来啊。那这边下面哥林多前书十三章二节也是说，我若有先知讲道的才能啊，而没也明白各样的奥秘、各样的知识，哇，那这个的话是。是真是这个老师的话，做老师的话那是已经相当不错的了啊，而且你看我还有全备的信啊，可是却没有爱，我就算不得什么。英文的话是 I am nothing 啊，所以这个的话真是就是要记得啊，要记得这样子的要一定要有爱。第二个诀窍的话，当然要常以学生的需要和兴趣啊为念啊，兴趣为念。那这个的话，我想我们这个，我每次看到路加福音啊，22:31-32啊，主又说：“西门，西门，撒旦要得着你们，好塞你们，像塞麦子一样。但我已经为你祈求，叫你不至于失了信心。你回头以后要坚固你的弟兄。要记得这个的话，是在还在彼得三次不认主啊，三次不认主之前啊，之前。”耶稣已经知道了，你看耶稣的话，他知道彼得的需要，可是他坚固他的信心，叫他回头以后也要坚固他的弟兄们啊，弟兄们。那他在后面的话，这个大家更熟了，三次啊，三次我，你爱我吗？啊，你牧养我的小羊，你牧养我的羊，你牧养，你喂养我的羊啊。他就在给他重新的建立啊，三次的不认主，他三次的重新建立啊。我们感谢主啊，主就是这样子。那在诀窍三啊，诀窍三要长啊，诀窍二诀窍三。要常以诀窍三依据各种不同的情况做改变啊，做改变，做改变。这个我想诀窍三跟诀窍五啊可以连在一起啊。我们就说常常的话要注意学生的情况啊。这个的话，我想当然就是也是要跟我们这个做教导的话，自己也是平常要可能涉猎的要比较多，也要比较有一些这个知识啊，所以你才能做一些很快的一些变化啊，变化。那经常注意学生的态度，注意力和行为。我想大家如果做教导的时候，那有些时候看到教导者的话啊，看到那个下面学生，哎呦，这个脸目的话已经是好像茫茫然了啊，茫茫然，或者是 verse 另外一种，哇，看到你面带微笑哦，而且好像很有鼓励的眼神啊，那这个的话，我想都是要 pay attention 的，要 pay attention 的啊，要特别注意，要特别注意。那这个我们叫斟酌那个时候的话啊，像这位作者的话，他就讲哇，他有一次他就故意要测验这个教者的话，对他到底对学生到底有多关心啊，他就故意不看学生，不看老师，他看窗外。结果这个老师的话，先就把他的整个的教学的话就先做一些改变啊，做一些调整，笑话也先讲，然后后来他还是故意不理他，他就走到他的前头来了啊。所以这种老师的话真是非常非常精心的老师啊，尽兴的老师啊，我们有这样子老师的话真是很。那还有就是说安于你的才能跟恩赐，做你自己，截长补短，以求卓越。神赐所赐的才能恩赐，当然我们要更能够把这个恩赐能够发挥，这是对的。可是假如说你譬如说哦，我们像我们所熟悉的啊，你假如说宋尚杰博士或者是这个compare to 滕进辉牧师或者是焦元莲牧师啊，那他讲到的方式的话你就不一样，
你不太可能就是说学习，学习啊，叫 imitate 那个，我们应该要做自己，神所赐的恩赐，我们要安于神所赐的恩赐，不嫉妒或不羡慕别人的一些方式啊，截长补短，以求卓越。我们就说，我们常常的话呢，就是说要以这个长处尽量的发挥，可是补短呢，就是说短，我想基本上呢够了就那个，可是不要说把过多的时间花作在补短的地方啊。依靠圣灵，那当然你比如说我们这次的话，我们有可能从别的地方的啊，比如说英国啊或者澳洲的等等地方的弟兄姐妹来，那我们的话当然不很少有可能再有更多的交接。但是圣灵的话继续做教导的工作，继续做我们在互相安慰互相造就的工作方面啊。那我最后的话就是讲一个小故事啊，讲一个小故事。有一个小 boy 叫 Ted 啊，叫 Ted， 他的老师是 Miss Thomas。这个小 boy 呢，这个老师看到他的时候呢，他就是哇，身上穿那个皱皱发霉的衣服啊，发霉的衣服。那这个老师的话，其实是他心里头是说，他嘴巴上是说啊，我爱每个学生，心里头的话，其实啊，这个学生木讷木讷的，又不会讲话，又那个，所以他每次改他考卷的时候，哇，那如果是错的话，哇，他改得特别高兴啊，最后写 F 啊。这个他也看过他以前的档案，一年级的时候是蛮不错的啊，二年级的时候的话，这个哎，他就有 potential， 可是呢，他写了他妈妈的话病重，三年级的时候的话，哎，妈妈过世了。过世了，那他这个的话就是只能说他行为还不错啊，行为还端正。结果后来呢，结果在有一次 Christmas 的时候啊，大家学生通通来送礼物，送礼物的时候呢，结果他也送了，结果就是一个破的这个 crystal 啊，跟一小瓶香水啊，香水，哇，这些学生的话在看了，在打开那个礼物，大家都笑了，嗤笑他。这个老师的话，那还算那个，他就把他的香水呢拿出来擦在他身上，擦一点啊，然后把那个破的镯子也戴在手上。他说：“您看还不错吧？您闻这个香水，给这个学生的话都是给他们暗示啊。”大家说：“好啊，好香啊。”就事后的话，学生都走了以后，这个 Ted 的话走到 Miss Thomas 的前面，他说我真是感恩，真是高兴你能够带妈妈的镯子啊，你擦那个香水的话真是有妈妈的香味啊，妈妈的香味，哇，这个老师听了以后的话真是心里头的话非常非常难过，他在神面前大大的忏悔啊，大大忏悔，从那天以后他就是全心的爱 Ted。全心的爱 Ted， 结果 Ted 的话从一下子从最后一名的一下子就降不到 almost 赶过很多人。那四年以后的话，他说我大学毕业了啊，我全校第一名。再四年以后，他是从医学院毕业，而且在要结婚了。那他就是说我希望你来做我妈妈的位置，因为我现在父母都已经过世了，我要你做我的母亲的位置啊，所以这老师，所以就是说一个老师的话真是把生命献上爱他的这个学生们啊，学者的话，这两个，一个生命的交接，一个生命的感化，这是最重要的啊。好，我今天分享到这儿啊，就接下一棒，谢谢。我们谢谢宋长老给我们这么好的分享啊，这个故事也是让我掉眼泪深思不良久的一个故事哦。那我也常常在想，我们做老师的时候是不是也需要像那个Miss Thompson 一样，要跪下来，在跪在主的面前为我们有没有好好爱我们的学生，真心的爱我们的学生，为他们的灵魂守望来祷告啊。那一个好老师通常不是天赋的，是要经过很多长久的学习的啊，所以我们都很有盼望啊，不管我们